想同大家一起咧做一个简易修补裙头同裤头嘅橡筋。就以呢一个公仔嘅裙为例，佢已经玩到冇晒弹性啦，所以今日我就决定去帮佢修补啦。首先我哋将条裙对折，另外我今次预备咗1cm 阔嘅橡筋放喺裙头上边。大约是这样的长度，即是一又三分之一。之后我们固定好车了第一针之后，一路拉一路车，一路拉一路车，直至完成一整个圈为止。我哋而家试下啱唔啱身先。唔使一分钟，我就帮我个女嘅公仔裙修补咗橡筋啦。系唔系又快又靓又方便呢？一个方法除咗整裙头之外，整裤头都一样可以噶。喜欢这条片的朋友请订阅我的频道，多谢，拜拜。